哎，帅哥，你要钓这边啊？这边不能钓鱼哦。这边能钓。什么意思哦？这边密度不一样，收费也不一样。这边收费多少嘛？这边收费600，5个小时。这边都才60，这边就要600。关键是我这边密度不一样，那个也不限钓法。不限钓法？对。也不限制饵料，也不限制钓法。你考虑下钓哪边？我就带了300，在这边能钓多长时间？300，让你钓3个小时。回鱼呢？回鱼3块。考虑清楚钓哪边？钓这边。拿小费。来嘛。那要开始钓才计时间哦。嗯，行。好。好。钓啊。钓多了呢？随便你钓好多。好嘛。这个老板今天不限钓法，咱们就直接打浮。这个泡泡球咱们开上10杯，直接把料给它开够。好，10杯。这个主钓鲤鱼，咱们今天添加剂就加彩锂，加上10毫升，然后生物液再加上10毫升，果酸再来一点。打浮不要怕味道大，主要是状态。这个泡泡球饵水比是1比0.7，咱们10杯饵料就加上7杯水，2杯、3杯、4杯、5杯、6杯、7杯 ，OK。搅拌均匀以后，咱们就静置几分钟。今天开的这一款饵料既能钓底又能打浮。现在我们看啊，这个饵料已经差不多了，然后就开始排气，贴着盆壁，然后反复的压，压平以后再打散，反复3到5次。这个开的有点多，我们要压多一次，压到4次。这种状态粉啊，我们3%的状态粉，如果拿捏的不准确，你们就要用量杯；拿捏的准确，就直接这样撒就行了。3%，然后再把它打散。打散以后，再加5%的蜘蛛丝。同样的把它打散。好，咱们这会儿让它静置2-3分钟就 OK。现在去调漂。今天出门太着急了啊，没有带打浮的漂，咱们就现场做一根，剪一个啊。现在我们的浮漂是剪了一节，意思就是要增加这个浮漂的行程。然后呢，浮漂这个条目就很简单，浮漂有多少目我们就调多少目。我们今天主要打的口啊，就是那种抛竿下去以后直接拖着跑的口，差不多。现在几乎就在那个漂肚子那个地方，差不多啊。OK， 然后现在就把铅飞起来，大概钓了1漂半、2漂深的样子。OK。这种打浮的上饵手法啊，就像咱们捏散炮一样，就直接捏到这个钩，啊，像捏散炮，但是用力不要上风口，一定要封在正中间，这样保证抛竿入水以后，雾化完了以后还有一个饵心，啊，就这样子，先抽个20竿，来了，哦呦，毛人家，这个是毛了一条。抢了以后没抢到，直接过来，拖一下，来了，哦呦，这应该是毛的，哎呀，这是正口还是毛的？正口的嘛，我以为是条毛的。现在差不多窝里慢慢在进鱼了，这种时候频率就不要低，还是这样子啊，鱼钩捏在正中间 ，OK。
来了！我这个好，大红大紫的，来了！哇，这是一条锦鲤！哇，这个鱼好漂亮！再兜一下，来了！哇，又是一条红鲤鱼呀！哦！指甲断了没？啊？指甲断了吗？没断。哎呀，太开心了，又是一条红的。现在这个鱼基本上也进窝了，但是没有我们想象当中那么好，完全没有打到水面上，几乎就是在行程当中给了口。所以说咱们现在调整一下，浮漂到位以后，让它慢慢的沉，然后在沉的过程中，咱们稍微这样逗一下，哎，逗一下，这样子逗一下，再逗一下，再逗一下，哎呀，你看，逗，咔啦就有一口，现在就这种节奏。也非常快，而且这个口基本上很真实。虽然没有咱们预想的把鱼打到水面上，但是这个也不错了，非常的稳，几乎能达到杆杆中鱼。再逗一下，来了，反正逗2-3下就有鱼。刚开始找钓法还浪费了半个小时，现在要追起来。浮标翻身了，往下沉了，然后就开始逗，再逗，再逗，再逗一下，再逗，就来了。双尾，一逗就有。今天打浮很厉害吧？我给你们看一下这个饵料在水底下的状态，为什么这么厉害？就像这样捏，咱们把它入水看一下。它入水以后，你看，它就开始化，但是它有一个化而不散的这个感觉。它这种滑鱼打浮的时候，基本上就不会空干。你看，饵心里面就有一坨饵，哎，一吸，气儿起来了。继续啊，就这样捏起来，然后在行程当中去找那种口，再沉，我再逗一下，你看来了。这个就是要动作快，你看这个口正正的，再逗一下，来了。时间到了，成鱼了，收竿。这么快3个小时，你要好久呢？来嘛，在哪里吃哦？这儿。哎，把手噻。我一个人肯定拿不起嘛。来嘛，2个人抬嘛。你这个叫2个人抬，你这个让我1个人抬。
啥都是来的啊，100斤有没有？来，我110斤，110斤才赚了30块钱，2两钱都不够。哎，还是没有挑战成功，才赚了30块钱。哎，老板在哪里汇钱哦？好好好，才赚了10斤，今天还是没有拿捏住老板。今天我觉得最重要的原因应该就是这个天气，这个天气不够，温度不够，这个鱼起不来。如果能起来，今天肯定能盘到它。咱们下次再找机会来盘它吧。还没有点关注的，赶紧点个关注啊！今天那个钓法，大家一定要学习一下。下个视频